好吧，我就直说了，我本来就想，不管有没有见到，我都要告诉你我有见到，因为每次看到你皱眉头，我都好心疼，而且我还去找，甚至耽误到时间，比用钱还要晚回来。所以你是因为这样才晚回来的？是啊，可是。 可是看到你，我就说不了这个话。哎，我是不是说错什么话？谢谢你，贤良哥。其实都不重要，不管我是不是湘君，你永远都是我的贤良哥。 你本来就不是湘君啊，你也永远都是我的小优。非要熬过这雨季，才看见美丽。